这两天，咱的群组流传一段的这个底片，有两个远景徛伫个蒙阿堡头前，举起个大声讲咧宣导防疫，但是镜头转一个角度，现场拢是蒙啊，根本都无人，都有人惊退咯。这敢是咧甲祖先宣导咧？啊，这个影片中的主角是嘉义县德驾分局的远景，因讲哦，当时是人较少啦，加上这个摄影的角度的关系，才会看起来。 那像无人。室外1公尺以上。这几天像安尼，警察大声的放送伫人较侪景点地段做宣导，这真接看到。不过这个画面就真罕见啊！在室外，请保持1公尺安全距离；在室内，请保持1.5公尺。 两员警伫蒙阿堡大声的放送宣导防疫观念，奇怪的是镜头小可细一个，拢无看到人，敢若看到真侪蒙牌。宣导对象是虾米人？这短短20秒的影片伫网络顶面引起热烈的讨论。有网友笑讲，敢是要甲祖先讲，要保持安全距离。嘉义县德驾分局有出面回应啊。因于该公墓宣导时所拍摄角度问题。 实际上，现场仍有扫墓民众出入。强调讲，翕的时是清明的下晡，确实是有人，只是无像早起遐济，加上伊翕的角度的关系，才有这款的效果。如期分局通报。事实上，连假期间，远景针对阿里山风景区转运站上点街，拢是当时咧加强宣导，唔惊辛苦，尽力咧提醒讲爱防疫，嘛请民众莫误会。